劳动节签到，签到三天可以获得永久服装暗潮之战，签到四天获得勤劳蜜蜂称号，在援助宝箱生存之战中获得100%熟练度加成。限时配件礼，活动期间有两次机会必得配件，大家可以选择自己想要的配件，比如说小趴选择的九阶枪托，会员幸运星，29号到12号之间自动组成4人小组，完成目标可获得抽奖资格，有机会获得联盟会员7天，参与10次必得1次。组队赢会员，队伍中4个人全部达到要求以后，每个人都可以白嫖到30天的联盟会员。废土探险队，寻找真正的废土桃源，获取丰厚的自然馈赠。达到部署可以获得奖励，比如说改名卡、配方残液。回归玩家还可获得限时称号，白嫖免费服装，白嫖联盟会员，白嫖改名卡。你还在等什么？